近，本次导航结束。贵阳市人才第一人民医院是吧？嗯。到了。停车场吗？车位已满。停车场在里面吗？在外面？在里面有个停车场。里面呢？里面哦，里面也有停车场，在里面去。这边里面是急诊呢。停车场。这是酒店的停车场，这里。停车场。这是医院的。是应该是的吧？啊。是医院的。郑州市的。时段到7点，小型车15元一次。啊，你停一天，一晚上15元。嗯。然后白天是5块钱一小时。哦哟。5块钱一小时啊？啊。这么贵啊？哦，先进来再说吧。怎么了？做牙的出来打手机。啊？什么？啥子？哦，那谁在打我手机？我进来呀。哦，这地下车库。哦。哦，停车场在那边，外面是吧？哎，你打我也打我也。哦。那没事吧？那个被扫描了。扫描不好，我刚刚进去了。哦，好，谢谢哈。哈哈哈。啊，不清楚不。不晓得。哦，我停外面。哦。地下停车场停不了，这高嘛，这么高停不下去。我过来看病的，我看病的，我这个车怎么不能停？太大了，我这宽度是一样宽的，和小车一样宽的呀。你都瞎说，我的底下地下停车场我能进去？地下停车场进不了。我要能进。你多高啊？有3米没有？有3米我都能进。地下停车场是进不了的。我是最的嘛。那边地下停车场不让进，停不了，太高了。进不进去？不占两个车位的，占一个车位的。这个我在哪里？我这个车到哪里都是那个，都是停一个车位，怎么可能停两个车位嘛？我这车和小车就是一样，它就是皮卡车嘛。你在下面。皮卡车的底盘。我停那个地下停车场，我停这样。那我停一下，停一下，你看嘛，你停一下。如果停了两个车位的，那就我再出去。我明天早上要看病的呀，我赶过来几百公里赶过来到这边来看病的，你不让停，我停一下，我停在这里，如果占了两个车位的，那就不让我停嘛，我占一个车位嘛。你是不是看病了？不是看病了，我是咒自己生病啊！哦，哪有这个人的？扫码进的嘛。啊。这个太庞大了，就。它主要是高。后面我一下过来看。你们占两个车位，你不要存着的。要得。不可能占你两个车位的，怎么可能嘛？看到我们这么大，其实我这个跟就是高一点，和就是皮卡车的底盘嘛，就高一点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贵阳第一人民医院了。刚刚呢发生一点小插曲，到了医院门口不让我进。人家我看人家当地牌照，他也没人问他进了医院来干嘛，对不对？嗯。其实这个都不用问了，我进医院来干嘛了？肯定是身体不舒服进医院来的呀。对呀。但是他看了我们是外地车牌，然后操的一个外地口音。嗯，其实他后来我听明白了，他是以这个就是我们车不能停，以为借口，就是说他以为就是我们是过来旅游的，对，然后停在医院这里来。我说我真的大哥，这个大哥我真服了他。我来医院，我是来旅游的，我是来贵阳旅游的。但是呢，我到医院来旅游吗？我要旅游，我肯定是找风景美的地方，我不可能到医院里来。对啊，跑到市中心，然后这么堵，
这有风景没风景，我旅游啥啊，旅游是不是、啊、我停到你医院来干嘛，医院一日游吗、啊、我肯定是身体不舒服，然后到医院里来要看病呀、啊、对不对，然后再停到你医院来呀、啊嗯，说了我们说了好几次，他不相信、啊、他不相信，到最后到最后还不相信，他说明天你走的时候啊，把你们看病的那些单子留好了，交费的单子然后留好了、留好了给我们看啊，否则的话收你8块钱一小时，嗯。然后明天呢，我来一个就是贵阳人民医院一日游。哎，这大哥我真的是服了他，想象力太丰富了，想象力太丰富了。我都跟他说了几次了，我说我身体不舒服，我要停着，一大早我要过来挂号，对吧？停在医院里，然后我一起来我就去那个门诊部挂号了，对不 对？因为我可能在网上预约都没有遇到，没有预约到，对。对，或者说现场这边来挂号了嘛，肯定要早点起来，对吧？我不可能停到别的地方，停到城边上或者哪个公园里面，然后我早上起来堵车太堵了，堵了，对吧？嗯、那个太耽误时间了，我们想明天早点挂到号的话，明天正好，对吧？该检查的检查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不提了，不提了。好了，好了，那朋友们，那今天呢就到这里了，我们要早点休息了。然后明天呢调个闹钟，早点起来，然后去挂号。然后也谢谢朋友们对燕子的关心啊，大家也不用太过于担心。然后燕子呢，你也不要担心，啊，不会有什么事情的。反正好了，那我们今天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然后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拜拜。